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三斤鸟少想要甲四斤鸟试，也是讲三斤鸟少想要食四斤鸟翅。这句俗语的意思是讲，较细只的鸟仔少想要甲较大只的鸟试。少想是咧形容想要爱，毋过阁无才调，也就是人爱知影家己的能力够大，莫做超过家己能力范围的代志。就像有的人雄雄兴爬山，才去过2、3摆千外公尺的山头，就想要去挑战世界高峰。真正是三斤鸟少想要甲四斤鸟试。等你有迄个实力，成立这经验，才阁讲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